寂寞像秋草，悲风千里来。李兄读过我的诗。高兄，你心中的锦绣终于开口了。李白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一个潇洒不羁的人，可他也是我见过的最天真幼稚的一个。人生譬如朝露，转瞬即逝，悲哉。今日一别，也许从此再无相见之日啊。高士，我们第一次遇到是十年之前了吧？那时正当我大唐盛世，你我身当如此盛世，当为大鹏。你是谪仙人，要回天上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在下李白，我是世间人，我在世间盘桓。在下高士，莫愁权力，知情天下。谁人不识君？我们的人生能有几个知己？